你没事吧？还不错，这样颠簸了一下，竟然没吓得尖叫，也没掉下去。不是说24岁吗？难道瞒岁数了？不止24，或者是个大胖子，所以声音才这么粗感。早知道应该先偷偷看一眼这个人再答应的，他就是太相信爷爷了。哎，并且在心里把他想象成了一个大老粗、大胖子，还大大咧咧不细心的那种男人。走啦走啦，去沈六爷家吃喜酒喽！哎，走走走！你们不打算去陆家吗？毕竟去了陆家，才能看到新娘子，还能闹洞房呢。哎，不去不去，要去你去啊！我听说，沈家今天可是摆了20张桌子的喜宴，招待上门祝贺的村民。陆家能给120桌？我看摆2桌都够呛。那倒也是。走，去沈家。平时打猎，你们都认得我，此时倒是不认识，还在自己面前说自己的闲话。几位兄弟，今儿个陆某成亲，家里已经备下了薄酒，几位过去一起喝几杯吧。没想到这人还挺好面子。那几个说话的年轻人一听陆南这样说了，干笑了2声，说了一句好啊，就不好意思的往沈家去了。家大门口，2哥、3哥、4哥，快，大哥娶了大嫂回来了！来了！哎，来了！哎呀，2哥你快点儿，大哥已经带着大嫂过来了。马上好，马上好，婉婉你后退。陆伟生火把大圈的一边点了一下，就见大圈上缠绕的秸秆瞬间起了火。祝大哥大嫂白头到老，以后的日子过得红红火火。谢谢。那是个什么意思啊？嘿，人家说新娘子进门要跨火盆，以后的日子才能过得红红火火。娘说咱们家的传统就是进门要闯火山，只有敢陪着大哥闯火山的新娘子，才配得上做我们家的长家夫人。周围看热闹的人听了都想笑，就你家这破烂样还长家夫人？藏在屋内后门看热闹的陆母周氏无奈无额。这个臭小子，让他别提我，他还提。阿南呀，娶回媳妇儿来了。娘，准备2桌酒席，招待一下宋亲和这几个村里的客人。周氏看了看后面跟着走进来的几个人，笑着点头说：“早就准备好了。”我们要过火圈了，抱紧我，不怕的。沈清点点头，倒是抱紧了他的胳膊。这是亲翁吗？陆南抱着沈清飞过火圈后，却并没有放下，而是望着他往正房那边去了。他把沈清放在靠着西边的炕上，后来宋清的也跟着进来，帮着把沈家给沈清的嫁妆放下。宋清的几个人看了一下简陋的新房，无奈的摇了摇头。青青要受苦了。几个人过去跟沈清说了几句话，嘱咐了几句，说小海后日会来接他回门后，就出去准备离开，回沈家去参加宴席了。陆南把这些都看在了眼里，唇角微勾。这些亲人好像对沈清还不错，他能感受得出来，他们对自家条件不好的皱眉和嫌弃，但他明白，他们也都是为了沈清感到不平和担忧罢了。你先坐着休息一下吧，我去送送他们。陆南走到沈清的面前，递给他手里一杯热水，让他抱在手里取暖。他出去安排送亲去了，他的意思是要留他们在这边吃席的，但是4位送亲摇了摇头，跟周氏打了个招呼后就走了。整个沈家，谁不知道沈清嫁的是村子里最穷最落魄的一家，谁还能在这儿吃得下饭呢？回沈家那边吃多舒坦呢。后，对我们青青好点，这是这村子里唯一不嫌弃你穷，愿意嫁给你的姑娘。陆南赶紧笑着点头，表示以后一定会对青青好的，让舅舅放心。那几个跟来的年轻人一看这送亲的都走了，肯定是没酒席没好吃的了。哎，陆南，你忙你的，我们帮着你啊，送这些送亲的回家啊。因此也一个个的不顾陆南的挽留，也麻溜的走了。娘说的话他们为什么不信呢？我们真的准备了酒席啊。这样也好，我们一家人吃。阿东去关大门，阿北阿西把那个火圈弄灭了。你们以为这里是战场上？阿湾，回去陪你大嫂坐着，我和娘去准备好东西，就回去接你和你大嫂。
弟弟妹妹们一向是跟着陆南长大的，齐声应了事，各自忙去了。三爷爷，您进屋和我们一起吃饭吧。不了，帮你娶回来媳妇儿，三爷爷就放心了。别给你们漏了行踪。阿南啊，你这个媳妇儿看的是个不错的呀。我知道，我以前见过她。娘，给人家30文钱吧，说不吃饭了要钱。周氏点头，麻利地从袖兜里掏出一个小钱袋子，递给了陆南。嫂嫂，我大哥其实就是个纸老虎，别看他平时对人凶巴巴的，却很会关心我们。沈清心里本来就对陆南的印象不太好，此时又被小姑子这句话给加了个待人很凶的印象。大哥还会带我们去河边抓鱼，有一次我大哥抓到了一条大鱼，我三哥要去抱，结果一不小心掉进了河里，是大哥把他捞上来的。我大哥厉害吧？沈清听完这句话，心里又给陆南加了个粗心大意的印象，怎么能带着小孩子去河边抓鱼呢？多危险呢！门外的陆南听到自家小妹妹在新娘子面前絮絮叨叨地念着，无奈无额，赶紧推门进去。大哥，你过去帮娘准备东西吧，大哥一会儿带你大嫂过去。好，嫂嫂，那我先过去了。沈清也礼貌地点了点头。想到此时一个大胖子夫君站在自己的面前，他心里很是不适，手指无意识地捏住了裙子的一角。一会儿呢，我们过去娘那屋里拜堂，之后啊，我会当着家人的面揭了盖头，我们一起吃饭的。你们安排就好，问我做什么？陆南看着盖着红盖头的小脑袋点了点，眼角微弯，唇角勾起，有一丝笑意。我们过去吧。陆南走到炕边要去抱沈清，却发现沈清悄悄地往旁边挪了一下，明显地拒绝他再抱的。他自己下了地，站在一边等着他先走。他是嫌弃我吗？他也是个嫌贫爱富的吗？他没再靠近的，转身往外面走去。沈清抬步跟上。青青啊，我是陆南的母亲，你的婆婆。进门了，以后咱们就是一家人。阿南呐，是个嘴上不会说好听话的，但心地善良的孩子，你以后就了解了。以后啊，咱们一家人处在一起，劲往一处使，日子总会好过起来的。沈清听到婆婆这温和的话语，心里顿时一暖。婆婆的声音很像她前世妈妈的声音。她点了点头。好，咱家在村子里也没有亲戚，今日也没客人，由你们二弟给你们唱拜堂礼。好了，开始吧。金秋10月，雀鸟送喜，鸳鸯对对儿，好事成双，祝大哥大嫂喜结连理。现在开始拜堂礼，一拜天地。表妹，你不能嫁给他。表妹，我回来了。陆南皱眉，转身向门口的方向看了一眼，回头冲着陆北眼神示意继续。陆北会意，夫妻对拜，送入洞房。他预先想好的美好词汇也不说了，直接让夫妻对拜，送入洞房。好了，礼成。大哥，你可以带着大嫂回去揭盖头，我去看看大门外怎么这么吵。不用了。他先低头闭了一下眼，刚才眼前都是一片红，他得缓一下。陆南看到沈清低着头，估计他是不好意思，转身向外走。成亲日有人上门这样叫嚣，当他是死的吗？咦，看背影，他竟然不是个大胖子。兄弟几个看到大嫂一愣之后，都耳根子发红，赶紧转身去追大哥去了。大嫂好好看啊！娘，嫂嫂是仙女下凡吗？嫂嫂真好看。不是，嫂嫂和弯弯一样，都是娘生的。嫂嫂的喜服也好漂亮，以后弯弯也会有很多漂亮衣服的。大哥也常常这样说。沈清眉眼弯弯地看了他几眼，转眼就看到喜堂上的桌上的那个灵牌。这是阿南他们几个的爹爹，你的公公，在我生弯弯那年过世了。儿媳沈清见过公公。你是个好孩子，你放心，阿南也是个好孩子，你们的日子会越过越好的。沈清点头，轻轻嗯了一声。院里，谁啊？沈清啊，你把我表妹关在哪儿了？让她出来！你是哪位？找我媳妇儿做什么？我表妹是沈清，她在哪儿？让她出来！这么说，你是卢家表哥了。今日是我跟青青成亲的日子，表哥既然来了，就先来喝杯喜酒吧。我姓钱，不姓卢，你究竟用了什么法子？竟然逼沈家六爷会答应把青青嫁给你？就你这样的，怎么可以娶她？就你这样的，
怎么可以娶她？你能给青青什么样子的生活啊？哼，我不可以，你可以吗？这位钱公子，你如果是来祝福的，就进来喝杯喜酒；如果是来闹事的，就赶紧走，免得一会儿受皮肉之苦。还有就是，你若敢打扰我大哥大嫂入洞房，我就打到你爹娘都不认识你。青青是我的，我们有过海誓山盟，她以前说过喜欢我，想要嫁给我，她应该嫁给我，而不是你这个穷光蛋。跟着你只能做乞丐，我是将来的举人老爷，跟着我，她能做官夫人。钱静文继续叫嚣着，还特意提高了声音，就是想让周围看热闹的邻居都听到，坏了沈清的名声，恶心这个姓陆的。喂，回去让娘安排酒席，先招待你大嫂，你们3个保护好他们3个，我马上回去。兄弟3个默默地转身回去，而陆南则是走出去，回手关上大门。如果青青想嫁给你，你们认识10几年，你多的是机会，但是她如今却嫁给了我，这结果还没能让你美梦清醒吗？我想，其实这只是你一厢情愿的梦话吧。哼，你想知道我凭什么娶沈清，能给她什么样的生活？跟我来吧，我让你见识一下。他莫非还敢打自己这个秀才公子不成？要真是那样的话，那么他就死定了。因此，他跟上了已经走了几步的陆南的脚步，心里已经在想着该怎么陷害收拾他了。怎么，怕吗？本公子会怕你？说完，他大步往前走，率先进了小树林。什么？不是要打我吗？藏哪儿去了？忽然就看到路边一棵树上靠着一个一身红衣的女子，树林已经没有女人，他想也不想扑上前去搭讪。陆南蹲在树杈上，就听到小树林外面传来了嘈杂的人声，看到了最前的沈清2叔和3叔，还有沈清的爹，看来是有人去沈家送消息了。他飞身离去，离去前，陆南又悄悄地把从小树林外进入树林中的幻象阵法解了，而他从小树林的另一边直接回自家去了，绕开了沈家人。他可不想跟沈家人碰上，让岳父对自己有了成见。当沈家人和身后的钱家人冲到树林里时，就看到钱进文正抱着一棵树忘情地亲着。钱家2老一看，觉得好丢人，赶紧上前把儿子从树上拉开。妹夫，静文没事，这就放心了。兴许他是有点喝多了，你们赶紧回去吧，我们陪着静文在后面回去啊。沈父和沈家2叔2人赶紧回家去安排亲戚们。陆家门口时，他们看到陆南正端着2盘子东西从西房回正房，2个人对视了一眼，不动声色的快速闪过去，回家安排客人去了。陆家，沈清眉头皱起，这个钱进文真是个不要脸的东西，这是想要破坏自己这桩婚事吗？被他这样大吼大叫了一通，肯定会有流言蜚语传出去的，不知道这个婆婆和家里这些人会怎么看待自己呢？别管外面的事儿了，有阿南他们几个去处理，你不用操心。青青啊，你今天是新娘子，什么也不用做，就和弯弯在这里坐着，娘和你弟弟们去准备拿吃的，一会儿我们4家人一起吃喜宴，喝喜酒。沈清点了点头，外面听不到动静了，兄弟3个也回来了。你哥呢？怎么样了？没事了，娘。那个人喝多了，大哥送他离去了。嫂子，他说姓钱，是你舅舅家的表哥。钱家不是我外祖家，他也不是我表哥，你们不用看我的面子去怕他。就是那个传说今年考中了秀才的钱家村的钱家公子。应该是他，脑子是挺聪明的，但人不咋样，与我们家人不是一路人。他每次来了，我爷爷就腿疼病犯了，懒得去院子里，不爱看到他。陆家生活这么好，竟然有这么好的席面。周氏看到他目瞪口呆的样子，觉得这个媳妇还挺可爱的。阿南为了成亲能摆几桌好酒好菜，连着在山里蹲了10来日，才猎到2头野猪，卖了1头给你家送了彩礼，剩下的1头就我们自己准备做席面的，一会儿尝尝娘的手艺。啥？他还给自家彩礼来着？原本他以为陆家穷，爷爷和爹都是不看那些东西的，原来陆家还给了彩礼的。就在他脑子里正在胡思乱想时，突然脑中传来了熟悉的
叮的一声，他知道他空间里的辣椒熟了，默默地望着门口发呆的沈清，正用意念去欣赏他种的几种辣椒的品种。而就在这时，陆南回来了，一眼就看到了自己的新娘子正望着门口发呆。他一顿，他是在等自己吗？安南，站在门口做什么？进去啊！沈清赶紧抽回了意识，愣愣地看着站在面前的陆南。陆南看到沈清望着自己那诧异和吃惊的表情，怎么了？我的长相让你很意外吗？就是之前盖着盖头时，听你的声音，以为你是个粗人、大胖子，没想到不是那样。我小时候胖一些，后来习武之后就瘦下来了。哦，沈清应了一下。本就不熟的两个人，真的没有什么话题聊。去喊娘他们回来吃饭，午时正了。沈清点点头，嗯了一声，站在炕沿边等着。门外排排蹲着偷听的几个人赶紧站起来，若无其事的在院子里转悠着。陆南开门喊他们吃饭。这一顿喜宴因为没有外人，一家人吃的也挺开心的。青青，怎么吃那么少啊？是娘做的饭菜不合你口味吗？不是，我平时在家里也这样的，饭量不大，吃不多。陆南看了他一眼，没说什么，心里觉得他可能还是初来自家，不好意思吃。饭后，新房内，沈清环视了一圈屋内，果然和自己想象的差不多。对不起，青青，这是我目前所能做的最好看的家具了，以后我多练习，再做一些好看的家具给你用。这些都是你做的？你还会木匠活啊？搬来这里之后啊，自己学的，只是手边没有好的工具，就一把砍刀，能做出来的柜子没漆，也不太光滑，你放东西的时候小心手，别扎上木刺了。学了1年做了这些，咱们吃饭坐的凳子和桌子也是你做的？沈清觉得自己好像遇到了个宝。陆南羞涩一笑，点了点头，嗯了一声，挺好，你很厉害了。陆南被沈清这话夸的，脸上顿时露出一抹开心的笑容来。你过来一下，你识字吗？识的。到什么程度？考秀才是绰绰有余的。沈清讶异了一下，笑了。他相信他说的话。你信我的话吗？看着笑得眉眼弯弯的姑娘，心里激荡了一下。这就是他一眼看上的姑娘，真好，真可爱，连笑起来都这么好看。信，你的眼睛告诉我你没撒谎。你让我有些意外。哪里意外？原本你以为我什么样？原本我以为你就是个善良的农家姑娘，没想到你还是个有见识、有主见的姑娘。有吗？青青也是识字的吧？考秀才绰绰有余。陆南一愣，闷笑起来。这丫头还是个调皮的呀。陆南，我能问你一个问题吗？你问吧。你和我爷爷以前是不是见过？青青问这个话是什么意思呢？莫非他也怀疑我娶她其实是为了他家的钱吗？他渐渐地让自己冷静了下来。以前在村子里的路上碰到过。那我能知道你为何会向我提亲吗？按说我的名声在村子里并不好，人们都说我是嫁不出去的老姑娘，这个你应该听说了吧？而且我以前还与别人有过婚约。你是村里的大龄姑娘，而我是村子里的大龄小子，我们不是很相配的吗？你是村里的大龄姑娘，而我是村子里的大龄小子，我们不是很相配的吗？看来他根本就不记得以前见过自己的事儿，不知怎么的，沈南的心里又有些闷闷的了。他不开心了，为什么？有人说你向我家提亲，是因为想在村子里给你家找个靠山，是这样吗？陆南听到沈清这个问题，望着他的眼神里有了一丝失望的表情。不是，你先休息一会儿吧，我去喂喂马。望着关上的屋门，沈清有那么一瞬间的呆愣。他真的生气了？是心底的目的被拆穿的恼羞成怒生气了，还是觉得被我怀疑了他的人格所以生气了？可是他总不可能是因为喜欢我所以才上自家门提亲的吧？以前他们都不认识，喜欢这种事情根本就不可能的。想来想去，有些烦躁，沈清干脆不想了，一个意念进了空间，去查看自己的辣椒去了。美人椒、红灯笼、牛角椒、小米辣、朝天椒、二荆条、五彩甜椒。看着这一个个的成熟了的辣椒，沈清的心情好极了。回头看了看这空间内的一片片试验田，眼前突然浮现出陆湾可可爱爱么么哒的小脸蛋。沈清顿时想出了要种什么了，种草莓，小孩子肯定爱吃草莓。确定了之后，他一个意念出了空间。就在这时，门被推开，陆南进来了。怎么了？不让我去喂马，
让我回来陪你。沈清扑哧一声笑了，看来这个婆婆是实心想让他们俩培养一下感情。你还生气吗？不生气，你放心吧，只要你不背着我找别的男人，我永远不会生你的气的。啊！沈清被他突然间像是发誓般的话说愣了，傻傻的看着他，他怎么突然有一种这个男人喜欢自己的感觉呢？陆南看着他傻呆呆的样子，突然间心里一动，慢慢的来到了他的面前，慢慢的抬手放到了他的头上。沈清再次一呆，一双眸子瞬间瞪大，不敢置信的看着他。不会吧，他真的喜欢自己？这么亲昵的动作，不是只有对喜欢的姑娘才能做得出来吗？他似乎好像并不嫌弃我的靠近，也许他并不讨厌我，或许他之前问的那个问题只是因为好奇呢。陆南的喉结滚动了几下，慢慢的收回了手，忍下了心里翻滚着的想亲近他的念想。你现在想做什么？我陪你吧。你平时除了做木匠活还做什么？打猎、遛马、放马。马，他想起了那匹娶自己回来的马了，那应该是一匹彪悍的马，甚至他觉得就像是一匹战马似的。能带我去骑马吗？现在吗？大婚的日子，他带新娘子去骑马吗？自己会不会被自家娘打死？婚的日子，他带新娘子去骑马吗？自己会不会被自家娘打死？反正下午我们家也没有亲戚要应付，不如你带我去骑马吧。我们去山里看看，我以前很想去山里看看，但家里人没有一个会功夫或者会打猎的，不带我去。好，那你换一身宽松些的衣服，带个披风，我去准备一下。说完，他就转身出去了。沈清低笑了一下，他赶紧去打开自己带来的那2个箱子和布包，挑出一套宽松些的裙子来，在衬裤的外边又套了2条厚一些的裤子。最后，他拿出了后娘昨日给他的一个2棉的披风，说是亲手为他做的。青青，好了吗？好了，你进来吧。沈清发现陆南这样披上黑色披风，竟然像个大将军似的，英伟不凡，气质硬朗。这样的男人自然真的是我的夫君了吗？陆南听不到沈清心里的尖叫，他望着沈清的目光也再次炽热了起来。他举步一步步地走向了沈清。他要做什么？他不会想反悔，不带我出去骑马，而直接要洞房吧？这可是大白天呀！天了，不要啊！至少要在培养出一些感情后再那个啥吧。就在沈清心里千百般的纠结时，陆南来到了他的面前，慢慢地抬起了手。啊，又摸我的头啊！坐下吧，我帮你重新梳一下头。这个发型去山里不合适的，会有树枝刮着头发，戴着这些首饰也不合适，容易弄丢的。好了，你自己感觉一下吧，这样利索吗？娘啊，他竟然给我梳头了！哎，等等，他好像插在我头上一个东西。他伸手摸了摸头顶，这是什么啊？木簪吗？我自己做的，这个打磨的还算是光滑，应该不会挂住你的头发的。谢谢，是特意给我做的吗？啊，嫌是木头的吗？不嫌，你能有这个心，我很高兴。其实我也有给你准备礼物的，只是不知道你会不会喜欢。不嫌的，只要是你给的，什么都不嫌，给我吧。他拿出了一个小布袋来。这是什么？护腕，听爹爹说你喜欢打猎，经常去山里和树林里，这个可以保护手腕。至于红色，是因为红色是安全色，万一你出去打猎受伤或者遇到什么事情，红色不管多远，在多暗的地方，只要被光打到，是最容易引起人眼球注意的一个颜色。沈清说完，才感觉到自己的这个说法，也许他听不懂。他抬起头正要解释，却看到了陆南怔怔地看着他的眼神。哦，你要是不喜欢这个颜色，我重新帮你做一个橙色的也行，橙色也是安全色。这一次只是因为我们是新婚，我才帮你做了红色，想着送你会喜庆一些。陆南突然一步上前，紧紧把他拥在怀里，紧紧地抱着。谢谢，我很喜欢的。谢谢，我很喜欢的，需要这个。沈清被他抱在怀里，他身上还有一种说不出来的好闻的味道。莫非这就是所谓男人的阳刚之气？正在沈清犹豫是要抱一下他的腰回应一下，还是推开他时，陆南却放开了他。你帮我戴上。感觉紧吗？手腕上有不舒服吗？不紧，正好。陆南看着他低着头给自己绑绑带的头顶，眼神柔和。刚才把他拥在怀里，才感觉到他确实很娇小，又有些瘦。以后就喊他小青青吧，这样会不会显得亲近一些呢？你活动一下手腕子，感觉一下。正好，很舒服。
那走吧。好。院子里，陆北已经牵着马在一边等着了，而陆东和陆西则一个拿着水袋，一个提着小篮子。沈清顿时脸上一红，看了陆南一眼，怎么还惊动了家里人呢？幸好婆婆没出来，不然她得尴尬死。我带你出去，要跟娘报备的，不然她会担心的。这些呢，都是娘吩咐他们做的。谢谢。嫂嫂客气了，这是温水，能保温1个时辰，你们要在1个时辰内喝完。这个篮子里是一些豆包和糖包，娘说你中午吃的不多，怕你会饿。嫂嫂，娘还说要你们日落之前一定要回来。知道了，启峰，去山里跑几圈。马儿听懂了似的，扬蹄向着大门外走。啊，你为啥躲呀？大哥和大嫂刚走，儿子就是心比脑袋大。你嫂子今天进门，想要让你哥带着出去转转。你说我要是出来，他还好意思跟着你哥走吗？啊，那有啥不好意思的？笨，老三，你教教你弟弟。说完，周氏又回屋去了。娘，其实我也不是很懂。老三，也教教你二哥。周氏说完，咣的一声关上了屋门。陆北和陆西一起看向了平时显得足智多谋的陆东，陆东顿时压力山大。娘啊，其实我也不是很懂啊。陆南骑马带着沈清奔跑出村子，进了西山的山口后，就让马慢了下来。原来这山里这么大呀！亏我在这个村子里住了20年，竟然不知道这山里别有一番景致。这只是前山，深山里的景色更好，但那里是有野兽出没的，一般的村里人呐，也是不敢去那里边去的。你是不是经常去深山？没有胆量的话，就是没有产量。为了不让弟弟妹妹们饿肚子，我去过几次。沈清顿时心里有些难过。是啊，传说他们来时什么都没有，但这1年中他们也没有饿死，想来肯定都是靠他打猎为生的。你不用为我担心的，我从小习武，除非遇到老虎群，否则的话，一般的动物呢，我都是没问题的。就是遇到厉害的，我逃命也是没问题的。且呢，我也经常带着他们3个来这边练武。深山里边的地形呢，适合训练他们的身手。沈清心里叹息，突然间觉得他以前应该身份不简单，不然也不会有这样厉害的功夫傍身了。今天我们别去深山了，就在这里转一转就回去吧。我就是想出来走走，放松一下心情。好，这里有个上山的路，山顶上有几棵酸枣树，我带你去摘酸枣。山上啊，还能看到远处的风景呢。行。沈清一听能摘酸枣，开心了，激烈地看向了周围的山头。季风，自己找地方吃草去，听我喊你再回来。说完，他牵起沈清的手，向靠着西边的山坡上爬去。爬到半山腰，沈清开始气喘吁吁，爬不动了。让我歇一下，我这体质太差了，才爬了这么一会儿坡就开始喘了。你的体质啊，确实很差。突然，他转身蹲下，说道：“上来。”啊什么？快上来，我背你上山。你这样爬到山顶的话，累得什么也做不了，明日呢还会腰腿疼的。他乖乖地爬上了他的后背，看到他这么乖这么听话，陆南笑了，背着他站起来，一手扶着他的屁股，转身向山坡上面走。这不是变相的被摸屁屁了吗？好尴尬。我是不是有些重啊？不重的，反而很轻。这山坡呀，我扛一头牛也能轻轻松松的上得来。一头牛？我为什么要去问这个问题？陆南似乎也意识到自己可能说错话了。走吧，跟紧我，这山顶上有蛇的。啊，有蛇？沈清最怕那软趴趴还冷血的动物了。陆南看到他下意识的动作，顺势牵住了他的手。放心吧，有我在的话，蛇是不敢出来的。你以为你是雄黄粉吗？蛇老远闻到你的气息就跑了。我是雄黄酒。陆南被他气鼓鼓的样子逗得干脆大笑起来，牵紧了他的手，向前方的山崖边走。喏，看，那个位置的那几棵就是酸枣树，长在山崖边上。陆南说着，就见陆南飞身上了旁边的一棵大树，再下来时，有些酸，但还是有些甜的，你尝尝。陆南就着他的手吃了一颗，确实觉得很甜。酸吗？还好，不怎么酸的。原来你喜欢吃酸甜的东西啊。以前有条件的时候呢，我没有时间去想，去挑剔自己爱吃什么。等到后来有时间了，却没有条件去挑剔自己爱吃什么了。只要是吃的，我都喜欢。全家人不被饿死，
就是我生活的目标了。原来是这样，原来是这样。青青，关于我家以前的事儿，以后有机会啊，我再慢慢的告诉你。但现在不是说的时候，你知道了，对你没好处的。好，等你觉得能说时，再告诉我即可。不好，疾风被狼群给围攻了。一眼看到下面山沟里，疾风周围围了3只狼。你快去救疾风啊！沈清从平时村里的风言风语里，也能听得出这匹马对于他们一家人的重要性。陆南回头看的，似乎有些担心的。放心，我就在这里看着你，等着你上来接我。你要小心，不能受伤。沈清急忙说道。陆南从怀里掏出一个小瓷瓶来，在沈清的周围撒了一圈，说了一句：“你不要出这个圈，蛇来了呢，也是不敢靠近这里的。”好。陆南看了他一眼，直接飞身而起，从山崖上飞落下去。看着他潇洒的身姿，沈清的小脸顿时红扑扑的。这么厉害的男人，以后就是自己的了吗？他甚至还低低的嘿嘿笑了2声。他就跟在山崖边，看着他直接飞落在疾风的背上，与疾风配合着作战，对付围攻他们的3只狼。好厉害！而为陆南叫好激动的沈清丝毫没有发现，他身后不远处的山头上也出现了一只狼。这只狼正迈着优雅的步子，向着背对着他的沈清一步一步地靠近。沈清只注意着下面，根本没有回头看过山头上。下面的陆南收拾了3只狼后，就向着沈清所在的山上爬去。沈清冲着他挥了挥手，笑眯眯地看着他。突然他感觉到背后有风声，快速地回头，他就发现有一只白色的大狗向自己扑过来。妈呀，不对，这不是狗，是狼！沈清根本来不及考虑，下意识的就往后退。这一退，他一步踩空，掉出了悬崖。陆南正对着上面的沈清笑，突然就发现沈清快速回身看了一眼，就掉下山崖了。他被吓了个半死，大喊一声青青，赶紧飞身而起。就在他飞身而起的瞬间，他也看清了山崖边上站着一只白色的狼。畜生！陆南飞起的同时，在小腿上一摸，随着他手腕抬起一甩，一把匕首向着那只白狼的咽喉飞过去。噗的一声，白狼中匕首掉落山崖，落入了深沟里。而陆南也接住了沈清，抱着他在山崖上借力踹了几下，几个纵跃又上去了山崖上。沈清都被吓呆了，根本忘记了思考，忘记了看周围，他就那么愣愣地看着陆南。对不起，是我大意了。狼这东西是最有智慧、最鬼点子多的野兽，是我大意了。对不起，让你受到惊吓了。对不起，青青。他知道他被吓坏了，今日这事儿回去，要是让娘知道，非打死自己不可。但依自己那时候离青青还远，没有接住的，那后果他不敢想象。对不起，青青。他颤着声音，一遍一遍地说着对不起。其实刚才的事情，他才是那个被吓坏了的人。沈清只是静静地靠在他的怀里，他确实也被吓到了，但这会儿他的情绪已经稳定下来，只是浑身有些无力，腿有些软，他只能靠着他借力站着，感觉到了他的颤抖和害怕。他慢慢地抬手环住了他的腰，轻声道：没事，我不怕了，我知道你会接住我的。听他说这话，陆南瞬间觉得很窝心，也放心了些，放下了手，伸手拦腰揽住他，直接就向山下飞身而去。别怕，抱紧我，不会有事的。沈清没有时间说话，眼睛忙着四处看，感受着这种被人带飞的感觉。等他们回到疾风的身边，沈清也回过神来，一脸的兴奋地看着陆南。我不怕，原来这就是被人带着飞的感觉吗？陆南，你的轻功好厉害。你是真的胆子大呀。我只是相信你。难得的，陆南听到这句不算是情话的情话，耳根子微微红了一下，但下一刻他拉住了他的手，轻声说道：青青，只要你不背叛我，你可以一辈子相信我的。沈清看着他，又看看被他拉着的手，问了一句：是不是有很多人背叛过你？你怎么这么怕被背叛？接着他轻声说道：其实能够背叛你的人根本就不配得到你的友情和真心，失去你是他们的损失，你没有必要为了他们难过，他们不值得你如此想念他们。
陆南魁梧的身躯听着他这些话，竟然微微的颤了颤。他低头看着面前娇小的姑娘，突然间就觉得苍天真是公平的，他拿走了属于自己的荣华富贵，给了自己平凡贫穷的生活，却为自己送来了这么一个善良聪明又可爱的女子做妻子。好，我记住青青的话了。沈清温柔地笑笑，转身看向疾风，伸手摸了摸疾风的头，发现疾风竟然乖乖地让他摸。阿南，你看疾风不嫌弃我摸他。陆南听到阿南这个称呼，心里又暖了一下，弯腰抱起他，直接放到了马背上，自己也翻身上马，拍马走开。疾风呢，其实是一匹战马，是最有血性的马儿，他陪着我上过几次战场，也陪我杀敌无数，但是他有一个弱点，他老虎都不怕，但是就怕白狼。啊，战场战马，莫非他还真是个将军不成？沈清想到那种可能，心里激荡了一下，但是他并没有顺着他的话问他们的来历，而是静静地等着他下面的话。疾风的一胞兄弟，他们小时候呢是被我们一起带回去养大的，叫赤峰，是我爹的坐骑，他陪着我爹在战场牺牲了。当我和疾风赶到的时候，只带回了我爹的尸体，而赤峰的尸体被一群白狼给瓜分了。从那之后，疾风就怕白狼了。一路上，他们慢慢地往村子里走，陆南轻声在沈清耳边说着这些往事。其实从他的话里，沈清大概猜到了他们一家人的身份，竟然是满门军士，想来应该是将门不会错了。他心里叹息，虽然不知道他们一家受了什么委屈，但到了如今这个地步，遇到的事情绝对不是小事。所以疾风就像你们的家人一样，即便你们饿肚子，也是不会抛弃疾风的，对吧？你放心，以后我也会把疾风当家人般对待的。好，谢谢。两个人回到家中，沈清把酸枣洗干净，喊来弟弟妹妹们，几个人都坐在周氏的屋子里一起吃了起来。酸枣核别扔了，帮我晒在窗台上，里面的酸枣仁我有用。周氏笑眯眯地问他们出去开心吗？沈清和陆南对视了一眼，笑着点头说很开心。以前我家人不让我去山上，生怕遇到什么危险。阿南听我说了以后，就陪着我去了一趟山上，圆了我这些年的一个梦。周氏听到媳妇都喊陆南阿南了，想来两个人的感情更亲近了些。他笑意深深地想，经过今晚，两个人应该就稳定了，那自己明年这个时候应该就能抱上孙子了。陆南和沈清陪着家里人坐了一会儿，就回了屋子里换衣服，总算是舒服了很多。阿南，你的衣物鞋袜那些呢？没拿回我们屋里？沈清把自己的东西放进柜子里时，发现里边空空的，没有陆南的衣物。总不会他连换洗的衣物都没有吧？没有，我们没有多余的，都是身上这件穿破了，娘再给准备，不准备多的衣服鞋袜的。啊，那没事，以后我帮你准备吧。陆南听到媳妇这话很窝心，点了点头，说了声谢谢。晚饭周氏准备的也很早，他们有时就开饭了。除去热了中午剩下的一些剩菜外，另外还给沈清和陆南两个人特意做了2碗面条，面条上还荷包了2个鸡蛋。看到只有他和陆南面前有面条，而其他几个人面前一人1小碗米粥时，他有些吃不下了。娘，怎么只给我们俩吃面条？分开我们每个人都吃一些吧。不行，青青，这个是你们俩今晚的和饭，必须你们俩都得吃了。你们俩吃了和饭，以后日子才能越过越好，越过越红火，你们之间也才能一直和气气的，互敬互爱。沈清看向了陆南，询问他怎么办。娘，面条我俩吃了，荷包蛋给弯弯吃吧。啊，我不要，给大哥和大嫂吃。周氏心疼儿子，无奈地说道：今天是你们大喜的日子，理应先紧着你们来。如今我们不比从前了，不能给你们俩办一个更加风风光光的亲事，是娘没本事。但这和饭，你们俩就好好的吃了吧，以后我们一家人吃的就是一锅饭了。陆南听完沉默。这样吧，娘，面条我和阿南吃，但荷包蛋给最小的弟弟妹妹2个吃了吧，他们俩这个年纪也需要营养，不然我们俩哪能吃得下呀？弯弯，今日嫂嫂第一天进门，也没有给你准备什么礼物，这个就当做嫂嫂送你的礼物吧。你要是喜欢嫂嫂就吃了，至于以后，我们也不会一直这样的。
看过很多书，懂得很多赚钱的门道。如果娘和弟弟妹妹能信得过我，那我们就全家人一起努力，我们的日子会越来越好的。总有一日，我们全家人每个人都可以天天吃鸡蛋，天天饭菜里有油水有肉。陆婉眨巴着大眼睛，萌萌的纠结地说道：我喜欢嫂嫂，可是娘说嫂嫂来我们家受委屈了，要给嫂嫂吃家里最好的东西。沈清听完心里很感动，看向周氏，羞涩一笑。谢谢娘，我不委屈。小时候我家一开始日子也不好过，吃的还不如你们呢。最后是我们全家人一起努力，才把日子过好的。周氏看着沈清如此懂事，欣慰的笑笑。好，阿湾，那就听你嫂嫂的，她给你，你就吃了吧。沈清笑笑，把荷包蛋放进去他的稀粥碗里，同时陆南也麻利的把他碗里的荷包蛋放进了陆西的碗里。听你大嫂的，以后呢，我们家虽然是大哥当家，但是啊，大哥也都是听你大嫂的，所以呢，你们也都要听你大嫂的话，我们一起努力，好好的把日子给过起来。如今好了，他有媳妇了，有什么事儿他可以跟媳妇商量着来。他觉得沈清是个很有主见的人，自己能够娶到沈清，是自己得了大便宜了。以后家里过日子，他打算都听媳妇的，这个家他来当，但是他来掌。听到沈清刚才的那几句话，他心里热乎乎的。他才第一日进门，就开始帮着计划以后家里怎么过好日子，真好。晚饭后，周氏又亲自端着一个盘子，上面放着2杯酒，去了沈清和陆南的屋内，亲眼看着他们俩喝了合卺酒，他才笑眯眯地嘱咐他们早点洗漱休息，说厨房里给他们热了一锅热水，足够他们用的。沈清哪里能听不出周氏话里的话外音，顿时脸上一红，不敢看周氏，也不敢看陆南，转过身假装收拾自己的东西，遮掩了这份羞涩和尴尬。周氏出去后，屋内的气氛一时间有些凝滞。陆南其实也被自家娘的话说得老脸发红发烫，内心里也不由得有些激荡起来，悄悄地看着沈清背对着他的背影，满心满眼里都是欢喜。今夜是洞房夜，现在好像已经到晚上了。青青，你现在要洗漱吗？我去帮你把热水给打回来吧。沈清的手指无意识地划拉了一下，最终轻轻地嗯了一声。陆南听到他答应了，转身愉快地走了。他再回来时，手里拿着一个崭新的浴桶放在了地上。沈清看到愣了一下，他还准备了浴桶，这个东西应该很贵吧？莫非也是他自己做的？这是你做的？这是专门给你做的，没人用过的。啊！沈清一愣，怔怔地看着他。他不会是真的喜欢我吧？莫非他以前见过我？还是说这是他的小心机？陆南，你在提亲以前是不是见过我？啊！沈清再次愣住了，可是自己的记忆里好像从来没有见过的。我们什么时候见过？我怎么不知道？难道这就是他上午时生气的原因？因为自己忘记了的？可他记忆里真的没有一点与他认识的印象啊。也不算是见过吧。去年呢，我家搬来不久，有一日我带着阿北和阿东去山里打猎，路过你家大门前的路上，看到你蹲在大门口，给一只黑猫包扎了伤口，还喂着黑猫。村民们不是都不待见黑猫的吗？我往你那边好奇地看着的时候啊，你也抬起头来看向我，之后你低下头回去了，我也继续带着弟弟们进山了。陆南轻声说，其实你不记得我也很正常，我们没说过话，也许你那时候根本就没有注意到我吧。沈清望着他，努力地回忆着，突然眼睛瞪大。啊，我想起来那一日的事情了。村里人都不喜欢那只黑猫，我有时候会在墙上看到它，就会给它喂一些吃的。那天早上我起来在院子里散步，听到墙外有喵呜的叫声，可无论我如何唤它，它都不上墙来，我就知道有问题。我出了大门时，它应该是听到了我的脚步声，也来了大门口。结果我看到它受伤了，就给它上了点药粉，包扎了一下，给了些吃的。我记得几个人路过了，但我看到不认识，没记住当时那些人的长相，对不起啊。别说对不起，又不是你的错，本来我们俩就不认识的。如果那时候呢，仅凭一眼你就对我一路过的男子记忆深刻的话，那你也就不值得我对你念念不忘了。原来是这样，他难道就是那时见过我，
然后就对我有了想法的吗？想到此，他心里快跳了2下。听到他说念念不忘，他还是很开心的。没想到你还挺会说的。你去准备吧，我去给你打水，洗一洗，睡觉舒服的。陆南说完，转身出去了。不知怎么的，跟沈清把话说通了，他心里反而很欢喜。即便知道当时他其实根本没有注意到的，他也是很开心的。屋内的沈清看着他新做的木桶发呆，怪不得自己上午那样怀疑他会生气。陆南利落地帮他打好水后，低声地说了一句：“你洗吧，我在门外守着。”就出去外边给沈清守门去了。听着屋内传来了哗哗的水声，好像那水撩到了他的心尖上一样，弄得他的心里痒痒的。陆南的脸上露出了一丝羞赧的笑意，抬头望着漆黑的天空发起呆来。坐在浴桶里，沈清撩着水往肩膀上淋着，水温正好，这男人还挺细心的。只是洗着洗着，他觉得这水好像越来越少了。难道这木盆还吸水？突然间他心里一动，赶紧站起来看地上。陆南，浴桶漏水了！啊，漏水了！2个人的视线对上，才想起来现在是个什么状况。而陆南一进门，入眼就是一幅活色生香的画面，2个鼻孔没兜住，鼻血流了出来。陆南也感觉到自己鲁莽了，赶紧要转头出去，结果因为速度太快，就听咣当一声，他撞在了已经关上的门上。沈清赶紧抬头看过去，这一看他是又羞又失笑。算了，你别出去了，就那样站一会儿，我穿上出去，你再转身。好。他心里懊恼，这回丢人丢大了。不止他亲手给媳妇做的浴桶漏水，还行事如此鲁莽，会不会给媳妇留下不好的印象呢？只是这浴桶当初他做好时是不漏水的，这怎么会漏水呢？阿南，我出不去了。他也很尴尬，但是现在地上都是水，他的鞋也在水里泡着，已经湿了。陆南悄悄地试了试鼻子，觉得不再流血了，才转身看过来，赶紧走过来，弯腰把沈清一把抱起来，走向炕边。陆南此时脑子里都是麻的，抱着媳妇的手都感觉是烫的。他几步到了炕边，把沈清放在炕上。来，先去被子里，别着凉了。说完，他麻木地转身，赶紧去处理地上的浴盆和水。他收拾间，看到沈清的绣花鞋也被水泡湿了，回头看到沈清钻在被子里，露着一个小脑袋，偷偷地看他。他冲着他笑了笑：“你先睡吧，我去看看浴桶哪里漏水了，修补一下。你要不先洗洗脸？”好。应完，看到沈清钻进被子里，陆南拿起沈清的绣花鞋，转身出去了。听到关上门，沈清又悄悄地露出头来，脑子里都是刚才他被陆南从浴桶里捞出来的画面，和陆南当时面无表情的脸。大哥，怎么了？你怎么出来了？现在大哥不应该是在美滋滋的洞房吗？没事，你嫂子洗澡的时候，这个盆漏水了，我看看哪里的问题，你去睡吧。明天再看啊。回去睡觉，明早照样得晨练。知道了，大哥。陆北默默地回去了，看着眼前的浴盆，眼里都是懊恼之色，有些丢人啊。等陆南找到哪里漏水，把那个小缝隙糊好后，让浴桶在院子里晾着，这才回屋里去了。回去屋内，看到沈清背对着门口这边一动不动，呼吸清浅，应该是睡着了。以前他上了炕，需要自己铺被褥、摆枕头，如今有了媳妇了，就是不一样，有人给铺被褥了。他轻声轻脚的在地上脱去鞋裤，赤身钻进了被窝里，美滋滋的看了媳妇的后脑勺一眼，也不敢惊动的，悄悄的闭上眼睛睡觉去了。洞房什么的就别想。出了浴盆漏水这个意外，他此时都不好意思再面对沈清那双望向他时满是信任的眸子了。等明日好好给他解释一下再说吧。沈清的新婚洞房夜平平静静的度过了，他一觉睡到大天亮，他一睁眼满屋的明亮，转眼看了一圈，炕上就自己睡着，哪里还有陆南的身影。赶紧起床，下了地，他寻找了一圈，却没有找到自己昨晚那双湿了的鞋。鞋呢？莫非陆南给拿出去晾着了？
他轻轻地笑了一下，这门吱呀一声被推开了。沈清回头，行了，青青，娘做好早饭了，洗漱一下吃饭吧。啊，你什么时候起来的？怎么不叫醒我？第一天过门就睡懒觉，会让婆婆对我有看法的。沈清嗔怪地瞪了他一眼，陆南被他这小眼神瞪得浑身舒坦，呵呵一笑。没事的，我起得早，每日卯时呢就起来带着他们3个出去练功了。那时时辰还早，你起来呢也是没事干的。以后啊，在咱们家，你不用像别人家媳妇儿那样，需要早晨早早的起来呢，给一大家子人做早饭。我们平时呢，都是谁起来的早，谁做的。沈清点点头，应了一声好，但是他想着以后还是要早些起来，不然会被人说是懒媳妇的。我昨天穿的那双鞋，你拿出去晒了？我昨晚呢给你洗了一下，早上我看没干了，今天再晒一晒的话，就差不多了吧。顿时满脸的不好意思，幸好媳妇自己多带了鞋，不然他今天穿什么呢？青青，昨晚的事对不起，我之前是试过的，不漏水，我没有想到这次用却漏水了。没事儿，你又不是专业的木匠，你能有这个心给我做浴桶，我很开心，不生气，也谢谢你给我洗鞋。就是我们没洞房的事儿，婆婆那边不知道吧？说到后面，沈清脸色发红，言语也有些结巴。不知道，我没说，他要是问起的话，你就说同房了。沈清点了点头，只能这样了，不然这种事儿是个婆婆知道的话，都会不开心的。青青，你看到那个白色的圆帕了吗？说起洞房，陆南想起了这一茬来，这些他娘都教过的。沈清脸色一红，点头，没想到他还懂这个。上炕从被子下面拿了出来，陆南伸手接过，收了起来。这个我收着吧，你去洗漱，我走的时候啊，就给拿回来水了。他指了指桌上的木盆，等沈清洗漱完出去院子里。嫂嫂，你起来啦？早啊，阿湾。周氏的脸上满是笑容。青青，早啊，来吃早饭吧。早啊，娘。今日的早饭有玉米面的糖饼，加上红薯粥。周氏不好意思地说道：青青，抱歉啊，咱家的日子不如你家的，这饭菜以后可能也会不如你家的，还希望你不要嫌弃。阿北和阿东过几日要去镇上找活干了，多几个人赚钱，咱家的日子往后会好起来的。娘，这就很好吃，我家平时也就是家常便饭，您不用考虑太多。不知道阿北和阿东要去做什么差事啊？还不知道，阿南说帮他们看了几个差事，到时候带着他们去看看人家哪家愿意要他们。陆南轻声说：有一家米坊内要2个伙计，要力气大一些的，有客人买米或者来米的时候呢，可以帮着搬的。还有一家是酒坊，要2个粗工，至于具体是做什么的还不知道。二弟和3弟今年是19和15岁吧？大哥告诉您的嘛，我15，二哥19。沈清点点头，嗯了一声。娘，既然如今我也是家里的一份子了，我可以说一下自己的意见吗？可以啊，你有什么话就直说。其实自从你公公过世后，这个家里就是阿南在当家的，如今你作为他的娘子，也是要做长家夫人的。娘要给大家做饭，要喂养这个最小的，这些年管的事儿少，阿南操心多一些，以后也一样。咱们家你们俩当家，有什么事儿啊，你们俩做主，